九天应元雷声普化天尊为十字天经，九字为阳之极，这个字也很好理解，它就是正常的这个九字的云篆文。九，天是一个象形字，你看这上面，这是就像《西游记》里的南天门一样。天应，人与天地相应，是为应，所以这两横代表的是天地之道，人跟天地相接，这个时候就有道的流淌。大道呢，一定是弯弯绕绕的，直而无情，曲则有香。人在与天地相应的时候呢，这个道啊，我们人要立身行道，此为应。元是无极生太极，太极生两仪的一种运动，所以它主要讲的是太极的运动，此为太极。太极下面有道的衍生，这个运动的过程当中呢，是曲中有折，阴中有阳，阳中有阴，此为元。雷在雨天为得天时，所以呢，它是雨字框，这里面带有闪电，电闪雷鸣，天崩地裂。声是道与道的传播，这个就叫做道，我们前面讲过了，对吧？道在传播的过程当中一定是有阻碍的，所以呢，这个里面啊有一个挡的东西，所以人要用正确的方法、正确的工具，让大道更好的传播。这个东西就是工具。寺庙里面有一个大钟，这个像不像敲钟的木头呢？它一敲，方圆10里都能有人听到声音。我们今天叫互联网，我在这儿发一个视频，你即使在100里之遥也能有缘看到这个视频，这个就叫工具。用了工具以后，这个声音就能更好的传播出去。普，天底下所有人都一样，没有任何人生来比他人高贵。这个普字更好理解了，跟我们今天的普字是一样的，对吧？普化，大道的运作一定是弯弯绕绕的，直而无情，曲则有经。所以呢，自然的力量也是很奇妙。一个石头，即使它再坚硬，也能让大自然给它虚无了。天，这上面已经有一个天了，所以这个天代表的是后天。上面的这两横就是天地，我们人在天地的框架里边，你看这个是天地的框架，需要立身行道，这个就是道，我们人把它给行出来。尊，我们人仰望着天穹，这是天，人在苍穹之下弓着身子，这是人把大道的责任给背负起来，所以也叫躬身行道。要想立身行道，先得有一颗谦卑之心，能躬身行道，才能立身行道。十字天经有不可思议功德，至心称念，则无往不利。